家进入 Newton Kids 的神奇世界。iBox， 我问你，星星为什么眨眼睛？大海有什么秘密？我想知道世界有多神奇。科学宝藏在哪里？ Newton Kids 都知道，小小种子真奇妙，藏着生命的奥妙。高山大海会发脾气，空气也有神奇魔力。你想知道所有的事情都在 Newton Kids 里。 Newton Kids， 老虎狮子各为王。老虎先生，我问你哦，你和狮子哪一个比较厉害呢？当然是我比较厉害啊，因为我是最大的猫科动物，体型大到连狮子都比不上啊。哇，你的吼声啊，真的好吓人哦。啊哈，我住在亚洲山区的森林和草原上，我的家很广阔，所以我常常大声吼叫，警告其他的老虎别靠近。好厉害哦。我厉害的还不止这些，我常常静悄悄地在森林里出没，小动物很难发现到我。为什么呢？你看看，我身上有着黄色的毛皮和黑色的条纹，可以帮我隐藏在树林里和草丛间，小动物当然看不到我啦。不过当他们看到我老虎大王时，已经来不及逃命了。没错。哦，听你这么说，我也来问问狮子，他到底啊有什么厉害的地方。 iBox， 快帮我传到狮子那里去吧。没问题，快进到我的宇宙滑梯里，马上把你送到非洲草原狮子那里去。狮子先生，你觉得体型大的老虎先生跟你比起来，谁比较厉害啊？老虎靠着体型大就自称为王，其实啊，我们狮子才是动物中的王中王。哦，你觉得你比较厉害吗？我不但比他厉害，而且也长得很帅。你看，我脖子上的鬃毛多帅气啊，浓密的鬃毛也让我看起来更大更威武。对呀对呀，真是好帅哟。而且我平常都懒洋洋的躺在草地上睡觉，什么都不用做，草原上的动物也会害怕的不敢靠近呢。对呀，狮子大王啊真是最厉害了。而且啊，老虎总是独来独往，又没有跟班，这样也能成为大王吗？你看，我的身边有一群母狮和小狮子陪伴，多威风啊！哇，有这么多的同伴，看起来啊，真的比较像大王哎！你也这么认为吧？没错，我就是草原上的狮子王。看来啊，我得再回去问问老虎先生他的想法了。老虎先生，狮子先生啊，有好多的同伴跟随着他，真的很像大王哎。他们总是一大群在一起，哪算厉害啊？我们老虎才是最厉害的猎杀高手，我独自一个就能猎杀体型比我大的水牛或鹿。比你
大的动物都打不赢你啊。是啊，因为我视力好，晚上也看得清清楚楚，而且我走路没有声音，偷偷跑到猎物身边也不会被发现。哇，听起来啊，好像隐形刺客一样的厉害耶。还有，我跑得快，牙齿和爪子都很锐利，轻松就能咬断猎物的咽喉。哇，嘿嘿，没话说了吧？你想想看，还有谁比我更适合当大王呢？是。狮子先生、老虎先生独自打猎的功夫啊，真的很棒哎，真的很适合当森林之王哦。独自去打猎，一点也难不倒我。不过我们狮子更喜欢团体行动，大家一起合作去打猎啊。这样有什么好处呢？追捕成功的机会比较高啊，这一点老虎一定没告诉你吧？没有哎。在狮群里，打猎是母狮子的工作，母狮子常分工合作，一组负责追赶猎物，另一组躲起来等猎物跑过来，再前后包围猎物，很厉害吧？对耶，母狮子啊真聪明，竟然啊还会分组。因为这样猎物最不容易逃掉，也比较不用费力追赶呢、啊、成功的几率也越高。不过母狮子去打猎，那你呢？我是狮王，等母狮子抓到猎物后，他们会让我优先享用，然后母狮子和小狮子再慢慢靠过来吃。啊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因为我会保护狮群，不让他们受伤害，所以他们很尊敬我啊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你真不愧是狮王。我们狮子整群一起生活，好处很多哦。有什么好处呢？团体生活对小狮子很有帮助，因为狮子妈妈不只会照顾自己的小宝宝，也会帮忙照顾别的狮子妈妈的小宝宝。哇，有这么多的阿姨帮忙照顾小狮子，小狮子啊，好幸福哦。对啊，这样小狮子就不怕没奶喝，也不用担心会遇到危险了。而且啊，小狮子也可以一起玩。对，小狮子会在玩耍中训练体力，更快学会打猎的技巧。你们狮群的团体生活真棒啊。那当然，有我狮王的保护，小宝宝更可以安心的长大。对耶。那老虎妈妈没有帮手，要怎么照顾小宝宝呢？我再去问问看吧。老虎先生，你会和老虎妈妈一起照顾小宝宝吗？老虎妈妈很伟大，他们可以独自养育小宝宝，根本不需要我帮忙。可是当老虎妈妈去找食物的时候，小宝宝该怎么办啊？放心，老虎妈妈会找一个安全的地方把小宝宝藏起来。那如果小宝宝遇到危险呢？老虎妈妈不会离开太远，一旦发现危险，她会立刻带着宝宝搬家。哦，怎么搬啊？老虎妈妈会咬住宝宝脖子后面的皮，一只一只叼起来，搬到别的地方去躲起来。哇，老虎妈妈好辛苦哦。是啊，老虎妈妈还会教小老虎保护自己和打猎的方法。真是个好妈妈呢。没错，老虎妈妈不但比其他猫科动物的妈妈更有耐心，
而且也会照顾小老虎更长的时间呢、啊。嗯，照顾到什么时候呢？他会一直到小老虎真的可以独立生活为止。听起来啊，老虎妈妈比狮子妈妈更棒呢。我们老虎过着孤独的生活，所以每件事都得自己来完成。老虎先生，你们为什么不跟同伴一起生活呢？我们老虎啊，食量很大，一起生活在一小块地方，食物会不够，所以大家得分散在不同的区域，才能捕捉到足够的食物吃啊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我们独来独往，也因为老虎喜欢独立自由的生活。白天想睡觉就睡觉，天气热想泡水就泡水。哇，好棒哦，都不用做事哎。哎，不对，我每天都很忙啊。我得到处巡逻我的领土，用爪子刨树，在树干上涂抹我身体的气味，或撒泡尿，偶尔还得大吼几声啊。是为了要让其他老虎听到，对不对啊？对，所以如果谁敢闯进我标识好的领土，又碰巧被我遇上了、啊、那会怎么样呢？那我们只好用战斗来比一比谁最强，打赢的一方才能在这片森林里称王。哇，没想到啊，要当森林之王还真不容易呢，厉害厉害啊。可是你跟狮子到底谁比较厉害啊？哼，你去叫狮子来，我们当场比一比就知道了。嗯，好主意，现在啊就去请他来跟你比一比，走。先生，如果想要比出你跟老虎谁比较厉害，我想啊，你们最好先见面比一比，就可以比出到底谁最厉害了。好啊，这是个好方法，那你去叫他来跟我比吧。可是他叫我来带你去亚洲和他见面比一比。哎，小朋友，虽然我是非洲草原上威风的狮子王，但是想要一直保持王位，继续称王也不容易啊！我得随时赶走想占据我地位的雄狮，所以我怎么可以随便离开呢？稍微离开一下也不行吗？当然不行啊，因为随时会有其他雄狮来向我挑战，我得时时备战。哇，没想到啊，你这么重要哎！为了保护狮群，我得不停地战斗，不可以随便离开，这样我的狮群才安全，我也才能在草原上继续称王。这就糟糕了，你不能过去，那我去问一下老虎可不可以过来非洲。老虎先生，狮子先生走不开，你可以去非洲吗？当然不行啊，我一离开谁来守护我的领土呢？你还是去带他来吧。好吧，我再去问问看。不行不行，我要保护狮群。我也不行，你听，远处有另一只老虎的吼声，现在我得去赶走它才行。哎，老虎先生，老虎先生，哎，哎呦，这样怎么比得出来嘛？哈哈哈，看来在亚洲的老虎和非洲的狮子，只好各自在不同的地方继续称王了。吼，艾巴斯，你早就知道会这样了，对不对啊？对呀、啊，我只是要你自己去发现，所以只好请你亲自跑几趟喽。哎，你根本就是故意的，快道歉，快！哎呦，别生气嘛，
穿越宇宙滑梯很快啊，很好玩的。